还以为那个肥瘦相间加鸡蛋加火腿。啊，好吧。啊，会不会多给点肉啊？10.05啊。要点肥肉。啊。就3块。正常的都是3块啊，我再加1块。因为肉太贵了，现在我以为是这一勺呢，一勺还不赔死了。你晓得这个生肉是多少？一斤生肉是炖个7两。好吧，嗯，我还要一个鸡蛋，一个香肠。好好。要不要了？辣椒、香菜都要。啊。再浇点卤汁啊，嗯，这上面浇点卤，这上面它精微一些，有鸡蛋黄，晓得吧？哦，这样一拌的它精微一些。阿姨，这熟了，做了多少年了？哎，这个真的差不多有20几年了。就一直在做这个。哎，我在北京那时候也在做这个，90几年的时候在北京，98年、99年。我还要教一个这个做的二十年。后来是北京太冷了，天气一到冬天好冷，老是爱刮风，就到这边来了。